听到过灭亡计划这件事情是吗？我讲过，好像有听到，好像没有听到，也听到这个风声但是我不会去在意这个事，因为我还是勇往直前做我该做的准备工作。那现在您有说到说，好像韩国瑜有跟你讲到说，选总统的时候这一票不会投给朱立伦，是这样子吗？我说，如果是我去拜托他，但是我不会去做拜托他这种事好，那他现在也确定不想选，他说要把它做满呢。你觉得这样有没有增加你的信心？我还是勇往直前院长为什么会觉得韩国瑜一定会支持你？我没有说他一定支持我我还没有去拜托过他。到现在为止，我都还没有跟他谈起任何有关我选举的事。我说你怎么会有这样的自信？如果因为我自信，我不会去拜托他这种事不会拜托他去做这种不要投别人的事可是你认为他不会去投朱啊？我说我不会去做这种拜托的事嘛。会不会期待韩国瑜主动支持你？你怎么会不会期待韩国瑜主动支持你？就像你三声挺他，以后再说嘛，好不好？要等姻缘吗？那也可以说等姻缘一样也可以说那怎么会讲到说他那一票不会投给朱立伦？说如果我去拜托他的话，我根本不会去拜托他这种事嘛。那你去拜托他的话，为什么他还就是？我哪有去拜托他？没有啊。对啊。我如果，但是我不会去做这种事。不会去，你怎么会突然 Q 这个？我怎么知道？院长，他现在确定要做满4年了，你觉得这样对这方面市民来讲，我没有办法回答，我没有办法回答，我没有办法回答这种事。我们国民党的高雄市长做好4年，我也没有办法回答这种事这类事你去问别人因为我说这样，有人也反对；说那样，有人也反对，要故你大做文章，现在不是这样吗？对不对？像你就会这样子的。那如果2阶段的时候突然又有征召这样的事情进来，会不会觉得有点不公平？那以后再说吧我选我的嘛好。院长，那我们昨天发的那个声明是有校友或是校方跟你说感觉到困扰，还是你自己觉得对他们很拍摄？我觉得自己应该这么做，那都是我的学弟他们就热心来支持他的学长那台师大难得有一个人出来要竞选总统，他们大家都觉得很兴奋，所以他们才来做这个支持的。那他们说到这样子的也不是他们这个事先要想有这样一个这个结果出现，所以我为他们这个感到这个好像抱歉因为不是我选举的话，他们不会有这种事发生但是我再澄清一下，从头到尾我不知道有这种事好，谢谢。院长，昨天听到早上那个